如果愛情狂烈到可怕程度，連受傷都不控訴，怕你告別得更早。除非愛情沒法有一種尺度，為什麼猜不到攀得有多高，才令我不必跌倒。當一心堅持為你好，你也將雙手亂抱，還有誰待我好？誰來愛我小心愛錯，以免彼此無助？還能熱戀誰？誰能受得起那麼多？你最記得清楚，誰來愛我？請好好對我，猶如那捏着星火認真的我，花開了總想結果，才令你這麼